它要靠肋骨和肋骨之间的肌肉、肋间肌、两肋和胸，再加上我们横膈膜的下降。横膈膜的下降，就像上次我在给大家表演，就是针管的作用。我为啥要反复的拿针管？你永远记着，我这一个针管可以做三个的问题的回答，一个是胸式的呼吸和腹式的呼吸都是错误的呼吸。当我的针管从上支点走到下支点吸气的时候，就是我们横膈膜的往下走。当我们的从上支点呼下来的时候，不会因为经过这里，这个针管上部变宽了。上部要是变大，直径变大就是胸式呼吸。像这个佩君来的时候，大概就是不是提肩膀，就是张胸，这是女孩子犯的毛病。女孩子没有腹肌不太发达，不像我们男孩子有腹肌有力量。女孩子就是胸式呼吸，这边起来了，啊，男孩子从这开始算，他是腹部起来，下腹隆起来了，下腹部隆起来了，就叫腹式呼吸，纯腹式呼吸。包括现在很多人练瑜伽功，打太极拳，啊，腹式的呼吸，纯腹式呼吸是错误的，啊，我们的说法叫胸腹式混合呼吸，或者叫联合呼吸。我们所说的胸腹式混合呼吸，并不是胸加腹，而是在这个位置，在横膈膜的下方这个位置去掌控它的气息，腰的周围。横膈膜再给大家说一下长得什么形状，从胸口窝开始，大家比着，拿两个手比着胸口窝，这有个凹的地方，对不对？心口窝或者胸口窝从哪斜斜顺着肋骨上，它长在肋骨上，它没有长在肌肉上，是斜斜的下来的，不是像我这这么平，它是斜斜的，前头高后头低，是一个斜斜的一个膜。所谓的膜就是一个完整的，就像打气管一个膜，像一个棒骨皮碗。当我们吸气的时候，就是一个倒扣的脸盆，吸完气以后就变成脸口朝上这样子。平常它是往上凹着，吸气的时候，如果我们睡觉的时候或者走路的时候，不需要很大的呼吸量，它就像小小，但是我们的呼吸就像百米跑一样，需要大量的压缩的气息，就吸气量就大，啊，就是泡沫全开，往下走，要往斜的方向走，吸气的时候，往下走，千万不要把针管的上半部隆起来和下半部隆起来，因为这就是科学，这是钢管秀，不能变成香肠扎了一节一节，唱歌要把它唱成钢管，不能唱成香肠，高低勒着脖子唱，啊，这就是我们的概念。其实唱歌最简单最简单，被我们人呢搞复杂，呼吸也是，当婴儿呱呱坠地的时候，第一口气就是啊，先吸一口气，生命的开始，一直活到99岁、103岁，啊，生命的开始。所以我今天拿针管再反复给大家说，任何地方都不能隆起，都不要隆起。上下满完以后，前后左右再满。当我们针管下来以后，我这里边充满了针液，不管是葡萄糖、抗生素，然后再把它注射到我们病人的心、静脉或者肌肉里。当我们挤的时候、压缩的时候，它的管子照样同样不会。所以很多人腹式呼吸一说用力，这也错误。往外是错的哈，千万记住，这叫逆向的呼吸。吸气的人，饱了。我再说，这是膀胱，装水的地方，不能装我们的瓦斯的气油，我们的燃料在这里。肺液从哪里？看见，这就有肺的上液。肺是上面尖尖的，下面胖胖的，啊，上面尖尖的，气管从这里斜着插着两边两个支气管，气管在这里，很长，气管到这里，支气管，这里边有很多束怪液，很多小气泡，啊，就等于我们是20公斤的瓦斯桶，分装到很多个5公斤、5公斤、5公斤，所以气一定要。下面先慢，我要求大家下面，不要上面慢。胸式呼吸是
新竹以上，上半截买的错，复式呼吸是高雄到新竹，上半截起，我们要求是下半截从这里起，从下往上，总体的感觉是。大家吸气要出声音，从这里头，从门，再说一下从门，摸出自己这个从门凹进去的地方，烟囱的囱，我们人也有烟囱啊，气就是从这里，烟也是从这里，人烟人烟，有人就有烟，吸气的时候这样，从后顺着后脖子后咽壁非常重要，这就是我们任督两脉打开的第一点，气要从这里吸。我们人练气功的时候有两个周天。从太阳穴到会阴叫小周天，啊，练过三年五年功，小周天就通了。当我们头顶到我们的涌泉穴的时候，叫大周天，整个被磁场包围了。当我们唱歌的时候，脚底每个头发骚都要参与唱歌和共鸣，而不仅仅是这里，也不是这里，也不是这里，一定是，小周天啊。很多练武功的人坐到这里，突然别人给他一个暗器，他唰就说到了，是什么意思？他周围就像一个金钟罩一样，被磁场裹着。当他的磁场来了一个外来的物品的时候，他会知道在哪里啊，他就会夹着他，把一个飞镖就拿两个手就夹着，破坏了他的磁场，就像穿着防弹衣一样。啊，所以我们唱歌的时候，整个的磁场，唱歌就是一种能量，也是一个磁位。啊，有一磁。N 级 S 级，就像我们发电机一旋转一切断，这个磁场就变成电了，就电流了，每个人都懂。我们今天就是要把我们的能量，我们吃的是粮食五谷杂粮，